而这大家很关注的台北捷运新义线啊，不但工程浩大，总造价3000多万的公共艺术造景也非常的壮观讲究。在开放的前一天呢，我们就要带您到大安森林公园去看一看樟木跟柱桐打造的秋叶，还有四季墙面，还有大型的青蛙雕塑以及水流结合，表现出了台北市都市设计的功力。台北捷运信义线大安森林公园站是个大站，法国艺术家创作的秋叶旅人，锻造桐打造的秋叶散落在一整面墙上，不锈钢条贯穿其间，把空间延展了出去。在它对面是浅浅的水的阶梯，这里有一件春光乍现，是林顺龙的雕塑，一只青蛙站在铝罐上头引吭高歌，另一只柱桐青蛙躺在一旁翘脚度过悠闲时光。在站里头，一大面墙是日本人柴清文做的四季，他用块木石头漆创作，表现出春天樟树的绿芽和山樱花的奔放，夏日的阳光和向日葵，还有秋色和冬日的不同况味。到了最后一站的象山站，江阳辉的新花朵朵开，一大朵一大朵当中有各颜各色的青蛙，像水滴也像树蛙的卵，它们用彩虹连结彼此。造价3000多万元的信义县九大公共艺术，表现出台北是个设计之都。